其实肺癌在榜首已经一阵子了，它是台湾最常发生的癌症，还有造成最多死亡的癌症。很多政治人物，陈建仁副总统他也是肺癌，萧万长也是肺癌，柯文哲夫人陈佩琪医师也是，对，像赵少康他爸妈都是肺癌，其实也要建议他早点筛检。对，因为有遗传性嘛，对不对？肺癌真的是一个无声的杀手了，所以我们临床上很多患者咳到很不舒服不舒服2-3个月一来照完 X 光医师脸色就很沉重。如果你等到这些症状再来检查，10之8、9都已经是末期了。假如你都是靠 X 光来筛检你的肺癌，肺部如果结节没有长到2公分以上的，常常会漏掉。那目前公认最准的筛检肺癌工具仍然是电脑断层。那以前传统电脑断层它辐射量比较高，对，后来就发明一个叫低剂量电脑断层，它的辐射量只有传统电脑断层的1/10，这个就是我们人体可以接受的辐射量。所以目前最推行的找结节的筛检工具就是做这个 LDCT 了。有些人闻结节色变，检查完眉头深锁，因为看到自己电脑断层的报告写有几颗结节，哇，加咖啡细。其实结节是一个笼统的影像学名称，只要肺部看到有长东西，这东西小于3公分，全部都叫肺结节。所以结节不等于是癌症哦。我们经验上可以判断这个肺结节是好的坏的。第一个先看大小，越大颗当然越危险，在0.6以下一般都判断是比较安全的肺结节，1公分以上就是要积极处理。第二个呢就是看形状，形状如歪七扭八、刺来刺去的、拉条线的呢就要小心。然后另外一个是看它的形态，大家听到毛玻璃心里都毛毛的，的确台湾人的毛玻璃结节肺腺癌机会会比较高。第四个要看这个结节会不会慢慢长大。慢慢长大就是一个癌症的特性，不长大还有突然长大，不要太担心，大概也不是癌症。其实要告诉大家，结节10之8、9都还是良性的，结节不代表癌症。台湾的肺癌有一个特色 ，EGFR 突变基因的发生比率是全世界第一的。台湾信也不信这个基因有标靶药物可以治疗，也增加了很多的存活率，所以肺癌一年花掉健保可能几百亿以上，也成为一个最花钱的癌症。国外已经在顶尖期刊研究发现，台湾人种有一个特性，容易吸空污得 EGFR 肺癌。我们跟南韩人比，南韩人曲线这样台湾比他们陡不要说大家都是亚洲人就一样台湾人吸一样的空气，我们的斜度就是南韩人的2倍、3倍，所以这个研究就是给我们一个证据。说得到这个肺腺癌你是女生你不抽烟也没用，因为你走在台湾每天吸空污，比如我们做很多污染的重工业，其实后面的无形成本是在全民身上，你造成的健康受害减少寿命是全民一起掏腰包来付，这个是我们台湾如果要迈向一个已开发国家不得不做的一个关卡啦，就是我们要考虑污染的产业要减少，然后无论是空气污染、环境污染、水污染都要再改善。欢迎在每周五收看健康点点名，大家准时上线了吗？我是王怡安，今天请到的是胸腔重症的苏一峰医师。苏一峰医师呢，这个是大白肺专家之外，其实蛮多的名人好像都被你照顾过。不过今天呢，我们要讲了一个议题，新的癌王出现了，等等，就是肺癌以前台湾我们都说我们的国病是什么肝病啊、大肠癌，对，就后来现在呼吸道疾病变成台湾人的国病包含之前的新冠或者气喘然后肺癌呢也是，其实肺癌呢在榜首已经一阵子了，死亡的癌症它是第1名，而且第1名10几年了。但是它的发生率癌症，它一直是第2名或第3名。对，因为还有一个大肠癌，还有肝癌或大肠癌跟它抢，跟它抢嘛。然后最近就是连发生率都抢了，等于它是台湾最常发生的癌症，还有造成最多死亡的癌症。现在就是肺癌，所以肺癌变成我们的国病了啦。那您觉得这个原因大概是什么？其实肺癌我们先看原因肺癌有好几种癌症型，它是一个大名称嘛，然后下面有我们常听到的肺腺癌，或者是肺小细胞癌、大细胞癌、鳞状上皮癌，最常见大概就讲这4种其他还有一些比较少见的就不讲了。对，那肺腺癌是现在最常见的，大概是整个肺癌里面占6-7成，那甚至女生大部分都是肺腺癌。为什么？其实鳞状上皮癌和小细胞癌都跟抽烟有关系，而肺腺癌发现跟抽烟的关联性比较弱，比较不强。那台湾呢，很多女生一辈子几乎也不抽烟结果得了肺腺癌。台湾女生得肺腺癌10个有9.5个都不抽烟。对，而且我最近遇到有1-2个媒体朋友啦，他是零期，就是有结节，那医生没有办法判定那个结节是好的坏的，
所以还是取出来，就是不 OK 的。那这个算是早期发现的，对，他是去健康检查刚好就发现的。对，但是我没有说肺癌哦，它也是个无声的器官，而且其实常常在发现的时候已经是末期了。哦，对，我们很多政治人物，陈建仁副总统他也是肺癌嘛，两个前副总统都是肺癌，对，两个前副总统，萧万长也是肺癌。那甚至柯文哲夫人陈佩琪医师也曾经肺癌，他也来上我们的健康点点名，对，他就说我也不进厨房，我也没有抽烟，我又是医生。不知道为什么就得了一个肺腺癌，他那时候有这样讲，他说他觉得是空污啦。对，那像赵少康，其实他爸妈都是肺癌，他其实也要建议他早点筛检。对，因为有遗传性嘛，对不对？对，所以我们肺癌真的是一个无声的杀手了。以前我们教科书都说肺癌的病人哇，会咳血啦，会体重减轻啦，会胸痛啊。但是如果你等到这些症状再来检查，10之8、9都已经是末期了。可是我们8点档连续剧说常咳血，一口血，对，那个时候就是末期了。那时候其实都是末期了，所以你千万不要等到这时候来。所以我们临床上很多患者咳到很不舒服不舒服2、3个月一来照完 X 光医师脸色就很沉重，就跟他说可能是癌症末期。所以肺癌很恐怖啊！假如你等到咳到不行会喘咳血你来肺癌常常都末期。那这时候很多人就问说，那医师怎么办？我要怎么样早期发现以前研究就发现X 光很容易漏掉肺癌。X 光一照肺部如果结节没有长到2公分以上的，常常会漏掉。就跟你说 X 光正常。那有一个感同身受的一个人，就是萧万长以前他就是总统健检都有照 X 光对啊，总统级的健检应该是很都没有看出肺癌，只是他有一天去荣总帮他好心做了一个电脑断层，哇，看到肺癌第3期，赶快安排开刀。电脑断层。对，所以我们目前发现 X 光很容易漏掉肺癌。假如你都是靠 X 光来筛检你的肺癌，苏医师以前也分享过好几个案例去年照 X 光正常，今年不舒服一来看医生就变成肺癌末期每年照 X 光，结果还变肺癌末期很冤结果回去仔细看 X 光，好像隐约灯火阑珊处那边有点雾雾的，结果那就是肺癌了。所以 X 光很容易漏掉。所以目前呢，最推荐的准确方式就是用电脑断层，因为电脑断层可以看到0.2、0.3这么小的肺结节来判断。那肺结节不一定是癌症有些人闻结节色变，所以很多中年人在40、50岁去做个检查检查完眉头深锁，因为看到自己电脑断层的报告写有几颗多大颗的结节，哇，怕到要死。其实苏医师要告诉大家结节是一个笼统的一个影像学名称，只要我们在肺部看到有长东西，那这东西小于3公分，全部都叫肺结节。所以结节不等于是癌症要先跟大家讲，不要看到结节有些人到诊间看到就开始哭了，就交代后事了。我朋友就很焦虑啊。对，真的很多人看到结节就焦虑，但是结节不代表癌症。其实要告诉大家，结节10之8、9都还是良性的。但是我们能从经验上可以判断这个肺结节是好的坏的，有几个方式第一个，先看大小，越大颗当然越危险。如果在0.6以下呢，我们一般都判断是比较安全的肺结节。0.6开始就要追踪0.8更危险，1公分以上就是要积极处理，甚至到2公分，哇，就是高度有可能是癌症，对，就要赶快开刀或切片。那第二个呢，就是看形状，形状边缘越规则越平滑的呢，像一条线画出来的呢，那就安全。但是形状如果歪七扭八、刺来刺去的，拉条线的呢，哇，就要小心。跟乳癌蛮像，就跟癌细胞有点像。然后另外一个是看它的形态，比如像有时候你去听医师会说，哇，你这个是实心结节啦，你这是毛玻璃结节啊。然后有些说是实心混毛玻璃啊。那大家听到毛玻璃，心里都毛毛的。对对，因为有好多名人都说，哇，我当初就是看到毛玻璃结节一切就是肺腺癌。的确，我们在台湾人这个特性有看到。好多人的毛玻璃结节呢，肺腺癌机会会比较高，所以在台湾呢，看到毛玻璃结节呢，危险性会比实心结节还要高。所以医生要怎么判定说它是毛玻璃结节？就是我们看影像，电脑断层，雾雾的就是毛玻璃，如果边缘很清楚的、亮亮的，就是实心的，这就叫实心结节。那台湾毛玻璃比较危险。那第4个要判断的标准就是看这个结节会不会慢慢长大。慢慢长大就是一个癌症的特性。对，所以呢，假如这个结节呢，去年0.6，今年0.7，再来0.8，哇，这个速率就要小心，这就是癌症的速率。但是呢，苏医师有讲慢慢长大嘛，那我们常常看到的结节是不长大，
去年0.6，今年0.6，再来也是0.6，那这种可能就是良性的。那还有另外一种突然长大，大家也不要太担心，大概也不是癌症。有的患者哇好紧张哦，跑来找苏医师说，哇我现在有2公分的结节了，怎么办？都要哭了，怎么要写遗书了？后来说，哎呀，我4、5个月前刚好又做电脑断层呢，赶快调出来看，那时候没有结节，所以等于他半年短暂几个月就冒出这个2公分的，苏医师就跟他说，放心啦，不要代志啊。这也不是癌症，癌症不会瞬间给你从0到2、0到1这么快，它是有一段时间的时程。对，所以慢慢长大就是一个癌症。所以我们肺结节就是常常医师会叫你半年或1年回来再做电脑断层，就是这个原因，要去追踪它会不会长大，还有它的长大速度是不是像癌症。对。那我想问一下，就是说，其实像肝癌啊，会有一些血液指数，比如说胎儿蛋白，对，比如说我们最近也讨论到的是腺癌，就是 PSA，对，有些癌症其实都是有血液指标的，那肺癌有吗？其实肺癌的血液指标就是不太准，肺癌一般不太会用血液指标来判断有没有癌症，所以目前还是用电脑断层比较好。那血液指标可以当做一个辅助啦，我们常验的一些 CEA 啊、CA99这些指标，它其实都没有专定在肺癌。就算有一个人结节有3公分，肿瘤指数抽出来正常，也不能告诉你说你没有肺癌，所以它只能当做一个辅助。最主要的还是要看影像，最后切片可能是最准的。所以肺癌的有一个困境就是它的肿瘤指标不是那么准，它抽出来高可能跟癌症有关，抽出来低不代表没有癌症哦。所以它不能用肿瘤指标来筛检有没有肺癌。那目前公认最准的筛检肺癌工具仍然是电脑断层。那以前传统电脑断层，我们知道它辐射量比较高，对，没事不会想要做嘛，因为一次的电脑断层的200张到300张的 X 光，钱也不便宜啦。如果你今天手头宽裕，你也不想要接受200、300张辐射嘛。那现在后来就发明一个叫低剂量电脑断层，就是 LDCT， 对，它的辐射量呢只有传统电脑断层的1/10。所以它等于大概只有10几张的辐射量，哇，那这个就是我们人体可以接受的辐射量，那又可以帮你找结节，所以目前最推行的一个找结节的筛检工具就是做这个 LDCT 了。那是不是每个人都要做？其实见仁见智。国外的研究是认为你有一些风险病史的人适合做，譬如呢你是抽烟者，你曾经抽了30年、50年，抽了这么久的烟，这时候呢，不管你有没有戒烟，你可能做一下这个 LDCT 来看一下。那或者是你有家族的肺癌病史，你的3等亲，爸妈啊、兄弟姐妹啊、子女比较少啦。有时候子女发现肺癌，爸妈年纪都很大，所以大部分都是爸妈或兄弟姐妹这种发现肺癌，你就会想要去看看自己有没有肺癌。临床上也常看到，的确是爸妈有肺癌，子女去抓哇，肺癌比例也都特别的高。所以这都是一个所以遗传基因在肺癌上面其实是蛮对，其实有显著的。最后呢，肺部如果你有一些慢性病史，譬如你以前得过肺结核啊，肺部有肺阻塞啊，有一些肺部发炎过的结疤，像纤维化的人得肺癌的机会也比较高，对，也比较高。所以以前肺部生过严重的病的人呢，那个细胞都受过伤了，容易基因突变，也容易肺癌。然后最后就是你有一些职业的伤害，比如是你常常吸空气污染，比如你在工厂里面常常吸一些挥发性有毒气体，或者是指挥交通的我们的警察朋友啊，警察伯伯，或者是你做一些矿业啊、矿工啊，然后或者是你的环境空气污染特别严重，这些都是高风险群。结果说一说，好像10个人里面就有5、6个人都有风险。现在台湾的最大困境就是人人几乎都有这个肺癌风险。其实苏医师现在建议是这样啦，如果你到40、50岁，其实你可以先做一次电脑断层，做一个筛检。那这次筛检正常之后呢，你就可以隔4、5年再做第2次。4、5年，等于做一次正常可以保护你4、5年没事。那还不错啦。对，你不用年年做啦，你不用去年做 LDCT 正常，今年我还再去做一次，不用，这样增加辐射。你的意思是说第一次做 CT 吗？还是第一次做 LDCT？ 都做 LDCT，你做 LDCT， 只要说你正常，你就保护4、5年。我看到有一些患者很努力，他真的很怕肺癌，他每年都去做 LDCT， 拿到一个正常的报告，太多了啦。我就劝他说啊，不用了，不用这样，你一次正常就至少保护4、5年啦。如果你担心一点，至少给你保护3年，好不好？你3年后再做就好了，不用一直做。所以拿到一个正常报告是有意义的，你就隔一阵子再做就好。那假如拿到的是异常报告，你就按照医师的建议的时间去追踪。目前大概就是这样。其实刚刚有提到，就是说女性蛮多，就是包括柯 P 的夫人陈佩琪，对，她来上我们节目嘛，她还说就是不抽烟，对，然后不进厨房。那我朋友有肺结节的那个，不管是良性也好，恶性也好，
他们都没有这种恶性环境，也没有所谓的家族史。那女生为什么不抽烟会得到这个 EGFR 的这个基因突变这种肺癌上，而且就是好发在女性，而且是没有吸烟的人身上？对，台湾的肺癌有一个特色世界第一。我们最爱讲台湾是世界 No.1， 就我们的肺癌EGFR 这个突变基因的发生比率之高是全世界第一的。以前就觉得很奇怪，我们台湾怎么这个东西特别高后来在今年呢，有一个发表在顶尖期刊《自然》期刊上的一个论文由英国去主导的一个研究他收集了英国人、还有南韩、还有台湾的癌症资料库去分析每个人得肺癌和当地空气污染的一个资料，结果发现台湾人的肺癌跟空气污染的资料，尤其是 EGFR 这个突变基因曲线是最陡的。意思说台湾人空污太严重，空污严重，而且台湾人有一个特性，容易吸空污得 EGFR 肺癌。所以这个研究就是给我们一个证据，说得到这个肺腺癌你是女生你不抽烟也没用，因为你走在台湾每天吸空污。国外已经在顶尖期刊研究发现，台湾人种有一个特性。我们跟南韩人比，南韩人曲线基因或者对我们基因就这样，南韩人曲线这样台湾比他们陡不要说大家都是亚洲人就一样南韩人也很爱抽烟对，南韩人空气其实也不是很好，但是他们的基因有强性嘛，我就是不会得嘛。但是台湾人不一样，台湾人吸一样的空气，我们的斜度就是南韩人的2倍、3倍，所以现在等于找到原因了。为什么台湾肺癌的 EGFR 会是全世界台湾 No.1 背后的最重要推手就是空气污染。所以空气污染现在可能是台湾呼吸道疾病变成国病的最重要的推手。所以你不要说我今天不抽烟我一辈子都不抽烟为什么我还要做肺癌筛检？其实你还是会中。其实像这种空污不只是一般的空气污染，可能你烧香拜拜对，这个也算是，二手烟也是，然后或者是煮菜油烟一些香精，或者是一些化学辐射这种东西，其实都有可能是造成空污的污染那我们在这个部分也没办法预防的话，就是只能戴口罩，对不对？其实目前来说，空污真的是无形杀手戴这种口罩 OK 吗？这种口罩其实只能防一半而已。对，因为我们空气这种 PM2.5 是我们现在致癌的主要原因这个种医疗口罩大概只能挡一半而已。所以你要戴的 N95 才能挡95%，可是太喘了。对，因为太闷了，而且会压的脸整个会凹痕。对，这边会凹痕，对，然后压久了还会出现凹疮。所以我们还是希望国家政府能改善空气污染，因为我们有时候根本。苏医师常讲我们台湾有很多靠污染赚钱，比如我们做很多污染的重工业，其实后面的无形成本是在全民身上。健康，你造成的健康受害或者得肺癌啦、减少寿命是全民一起掏腰包来付这个，所以你以为你赚钱其实不是。欧美这些国家他们都很聪明，他们都把污染产业外移。你亚洲喜欢做这些工作，给你们做嘛，没关系，最干净的组装我留给我们自己做就好了。我们捡到这些产业，哇，心里好高兴说 GDP 又增加，其实国民可能增加了很多伤害。所以这个是我们台湾如果要迈向一个已开发国家不得不做的一个关卡就是我们要考虑污染的产业要减少，然后无论是空气污染、环境污染、水污染都要再改善。对，好，其实讲到这个肺癌变成就是新的癌王，打败了这个蝉联非常久的这个大肠癌因为肺癌基本上就是很难筛检，就像你刚刚说的，现在在推广的 LDCT 就是低剂量的电脑断层。就是我觉得啦，不是每个人会去做这个。那如果真的得到肺癌了，1期、2期、3期、4期是怎么治愈？其实肺癌目前治愈的目标就是早期开刀，像1期去开刀治愈机会都在90%以上那2期可能掉到70%那3期可能就一半不到。那3期的5年存活率大概是多少？以前肺癌如果真的跟你讲末期1年大概就病人会死一半以上大概死掉70%那蛮多的。对，那可是后来呢，台湾信也不信我们不是 EGFR 这边特别多吗？对，这个基因有标靶药物可以治疗，所以你常常可以听到很多肺癌朋友在吃标靶药物那这个肺癌标靶药物呢，也提供了肺癌患者、末期患者增加了很多的存活率。所以现在常常会听到有某个朋友得了肺癌末期5年了，他怎么还活着？10年了，他也还活着。
就是有得于这个肺癌标靶药物的进步。肺癌好像化疗比较少，是不是？对，化疗的这个效果只有1-2成。那肺癌的病人如果是 EGFR 突变基因哦，他用这个标靶药物的有效几率到达6-7成，哇，差非常多。所以有很多患者哦，他可能一开始得肺癌，哇，愁眉苦脸，后来发现 EGFR 这个突变基因之后，标靶药物吃1年第1代，后来突变了，没关系，再继续吃第2代，再吃第3代，因为药物一直出来，一吃哇，吃了5年10年，现在都还活着，就是因为这个肺癌的标靶药物的进步了。那台湾幸也不幸，我们的 EGFR 最高，所以台湾也有最多人在吃这个肺癌标靶药物。所以肺癌哦，一年花掉我们的健保哦，可能几百亿以上，也成为一个最花钱的癌症，就是这样。所以苏医师也讲哦，不要觉得我们一些污染产业替台湾赚了很多钱哦，其实也花了台湾很多钱，花在无形的全民纳税人的健保上面。对，所以我还是觉得短期之间，如果空气污染你不能改善哦，你可以先改善眼前的空气污染，比如室内的空气不好啊，你就记得要戴口罩啊，或者用空气清新机啊。那甚至空气污染很严重的时候，你就赶快把它打开窗户，让空气流通。那室外的就算是政府范围了，我们就没办法管到，但室内的你自己可以先救自己。那除了二手烟之外，大家现在都是电子烟，电子烟也会跟肺癌有关系吗？电子烟目前哦，因为它出来的时间还没有很久，所以它跟很多疾病的相关联性都还在建立中。不过有一些动物实验发现，它的确是会让小老鼠得到肺癌啦，所以目前仍然认为它是有致癌性的。当然，它的证据力还没有那么强。那台湾目前国健署卫福部的政策是电子烟是全面禁止，对，那也是好事啦，因为抽烟的确一开放哦，你看100年也禁止不了，所以电子烟还是不要开好了。如果一开了，后面想要回头禁止，也要花几十年时间。吸烟就是不好啦，不管是电子烟还是正常烟。像美国现在就是电子烟要禁也禁不下来，中国要禁也有点禁不下来。台湾其实这几年抽烟人口下降很多，对，结果肺癌反而上升。所以观察到这现象，就开始质疑说，以前都说肺癌是抽烟产生的，所以不是啊，真的有关系吗？结果前年也有一个阳明台大合作的研究发现，台湾中南部这10几年来啊，肺腺癌增加比率是北部10几倍。后来直接就矛头指向空气污染了。对，不是南部人比较喜欢抽烟啊，南部人抽烟或什么生活形态都跟北部人很像，只差在空气比较差。结果他们的肺腺癌的增加比例就是北部人的10几倍。空污真的要好好来改善一下。然后再加上最近英国的研究也再次力挺了这个结果，这结果蛮惊人的。对，那最后我想问一下，就是说，通常发现的时候有45%是第4期，我有看到一个这样的数据。除了您刚刚提到的这个可以开刀，当然是最好的。那它比较少化疗，标靶药物是有效的。那做基因检测或免疫治疗有没有用？其实基因检测呢，当然是我们要知道标靶药物有没有效的第一关呐。对，所以通常肺癌病人切片啊，或者是开刀组织取下来之后呢，就会送给病理检验，给他做一些基因突变的检测，主要就是看有没有可以使用的标靶药物。是。不过现在基因突变的检测变得有一点五花八门，有些医疗院所可以帮你做50-60种、70-80种的基因突变检测可是它背后没有告诉你的是，里面只有2-3种有药而已。对，所以你有可能验出来是某某基因突变啊，拍谁国外还没有发展出药物来，你有这个突变，但是跟一般肺癌一样无药可医，或者只能用传统的化疗去治疗。那比传统的化疗现在更好的一个疗法就是叫做免疫疗法。免疫疗法就是激起身体的免疫细胞去对抗癌症。以前的肺癌在身体里面等于有点像一个寄生虫，它长在身体里面一直吸你的血茁壮结果你的免疫细胞看到它也不杀它，后来医生就觉得很奇怪，我们的免疫细胞到底在偷懒什么？后来就发现哇，原来这个癌细胞真的有偷塞东西给这个免疫细胞后来就是这个偷塞东西的这个触角呢，就抓到了，发现它是一些英文上叫 PD1、PDL1，就是他们偷偷收黑钱的这只手。后来免疫细胞就针对把这只手打断就对了，让它的免疫细胞突然发现这个癌症是坏人，又会去攻击它。但是这个免疫细胞因为是一个新的技术所以它比化疗有效，可是它比化疗贵很多。我有看一个数据，就是说，因为免疫治疗是在某些癌症上面有用，对，肺癌好像是算有用的，对，要花几百万以上，所以基因检测跟免疫治疗对末期是多多少少有些帮助，是。对，所以苏医师还是讲，最好是不要得癌症，所以改善环境也是很重要，不然得癌症真的很花钱。对，而且你像这种免疫疗法一年花去几百万，那有很多都不健保给付啊。我就问你，你有生命危险，你要不要拿这几百万出来？你还是得拿。
对啊，所以很花钱。好，今天谢谢这个苏医师帮我们分享这个新国病肺癌崛起，我们到底要怎么办？那当然也是要呼吁，希望政府能在空污这个部分呢，能够尽快的改善。我们今天非常谢谢苏医师来现场分享有关于肺癌变成新国病。最后，苏医师有没有什么话再跟观众朋友讲一下？对啊，其实我还是建议大家大概到40-50岁这个年纪你就可以先做第一次的这个低剂量电脑断层筛检了。你也不用管你有没有什么风险因为我们也看到太多人没风险、没抽烟、没家族史也都会中了，所以你可以先做第一次。第一次做到了一个正常报告呢，就像苏医师讲，你也不用年年做，你就保固个3-5年，至少你安心的3-5年后再做第二次。那这样子的话，其实就可以远离肺癌了。那不要等到有症状再来看，有症状来看，依照以前经验，10之8、9都末期，就来不及开刀了。通常剩下的就只有标靶看有没有运气有效不然就是只能用化疗传统治疗不然就是花大钱用免疫疗法，也不一定有效对，免疫疗法其实有效比例很低，比化疗高一点。对。但是比标靶低很多，它很花钱不代表一定有效。真的就是肺癌现在已经变第1名了。刚刚苏医师讲的话，请大家要听进去。今天的健康点点名就到这边，我们谢谢苏医师来到我们健康点点名现场，我们下集见，拜拜，拜拜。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菲尔益生菌，含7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能产生伽巴、色氨酸等助眠因子，难怪吃了更快入睡，也睡得更好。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季转，对季节敏感、调整体质的朋友真的是一大福音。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贝塔胡萝卜素、维生素 K、维生素 C、叶酸等丰富营养素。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专利制成，无塑化剂、无重金属、无人工添加物、无410项农药、无香料调味剂、无防腐剂、无色素，7大保证、7大认证，觉得好安心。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